大家好，我是电影迷小雅，今天带来一部口碑颇高的 B 级虐片。本片全程绝望压抑，将凶残变态的人性展露无遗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上映于2012年的《调味的房子》。20世纪末，巴尔干地区犹如人间炼狱，人民深陷在战争的水深火热之中。一群武装分子占领了一个小镇，他们冲进民宅，对手无寸铁的平民开枪，掳走大量年轻的女孩，将其卷为性奴。聋哑少女安吉亲眼目睹母亲惨死，可才刚经历完撕心裂肺的死别，紧接着便与姐姐生离。安吉被卖进了一间旅馆，她站在其他女孩子中间，默默流着眼泪。You will work for me. You will learn how to be kind to my friends. But don't dare ask them for help. Ever. 老板维克多随手揪出一个女孩，然后握紧尖利的匕首，插进了女孩纤细的脖子。这样做起到了杀鸡儆猴的效果，其他女孩再也不敢反抗，只能乖乖接客。安吉是最幸运的一个，她因脸上那块猩红刺目的胎记不必成为雏妓。维克多为她安排了其他工作，譬如打扫卫生、为女孩们化妆以及注射药剂。白色粉末化进水中，只需一针，女孩们便会在接客时浑身瘫软无力反抗。当他们哭着向安吉求助时，安吉觉得聋哑是一件好事，她听不见那些悲惨的声音，便可以假装不知道他们的苦难。安吉知道，只有变得麻木冷漠才能够活下来。客人们离开之后，安吉会提着一只水桶，一一为女孩们清洗身体。一天，他闻到了一阵浓重刺鼻的腥味，和母亲死去时的味道一样。一个女孩一动不动地躺着，她的双目圆睁，浑身布满伤痕。安吉轻柔地为她擦洗身上的血污，假装不知她已经死去。维克多粗暴地推开安吉，用破布裹住女孩的尸体，将她拖去了乱葬岗。不久后，一个名叫娜娜的女孩住进了那间空房，她不哭不闹，神情自若，像是和安吉一样接受了命运的摆布。在打完针后，她还朝安吉比了一个手语，意为再见。再见到娜娜时，她的身上多了很多伤，肉体的痛苦让她忍不住掉泪，但还是向安吉挤出一个友善的笑容。 Will you come back?当天黄昏，安吉梦到了自己的姐姐，想起了依偎在姐姐怀中的幸福时光。坚强的娜娜像极了她的姐姐。想着想着，她钻进了通风管道，一路爬进了娜娜的房间，还带来了一块维克多赏赐的巧克力和娜娜分着吃。两个可怜的女孩互相安慰着，将这甜蜜的略带一丝苦味的友谊当作悲惨生活中唯一的快乐。可是相聚的时间总是短暂的，维克多的手下每晚都会巡房。安吉感受到木地板传来微弱的震动，察觉脚步靠近，火速钻回通风管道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安吉总会在打针时悄悄递给娜娜一块巧克力。可是她不再需要巧克力了，只急切地恳求安吉为她打针，以缓解下体那撕裂的剧痛。客人满意地离开了，娜娜却再也无法起身，发出了撕心裂肺的惨叫声。安吉哭着握住娜娜的手，发现她身下床单上多了一滩鲜红的血迹。维克多轻飘飘地告诉安吉，有些客人喜欢粗暴的方式，他们为此付了很多钱。发现娜娜的骨盆错位，下体也严重撕裂后，维克多要求医生务必要治好娜娜。但他并不是良心发现，而是最近被折磨致死的女孩实在太多，收入也越来越少了。当天晚上，安吉偷偷来到娜娜身边，依偎着她入睡。痛得睡不着觉的娜娜听见了脚步声，连忙摇醒安吉，催促着她离开。这一次是维克多亲自巡房，他察觉到娜娜的神情有异，且听见了木板夹层传出细微的响动，以为有人正在出逃，连忙打开每一间房门盘点人数。安吉来不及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只能就近爬进卫生间，还拉了拉抽水马桶。可才刚走出卫生间，安吉便撞见了维克多。他努力保持冷静，假装无事发生。维克多打量了他一会儿，似乎并没有发现异常。像往常一样，维克多将他带进了房间。在独处时，维克多对他非常温柔，总是会让他看着自己的嘴唇，缓缓对他述说着情话。他交给他一把钥匙，称这把钥匙能打开每一间房门，包括玄关大门，只要安吉想离开，随时都可以。但他相信安吉并不会离开，
他认为两人已经互相深爱，就如同一对恩爱的夫妻。娜娜的病情愈发严重，可维克多仍催促着安吉为她打针。安吉知道这意味着娜娜又要接客，他不忍再让娜娜忍受折磨，下定决心要将她救出魔爪。It's about us getting out of this place. I'm never getting out of here, am I? Promise me you won't let them kill me. Promise me. 悄悄将针剂藏了起来。没想到的是，这一次的客人竟然是杀死母亲的匪兵。等他们进入房间后，安吉便火速爬进通风口。他的动作已经很快，可还是晚了一步。强壮如牛的匪兵正在摧残着浑身是血的娜娜。安吉再也抑制不住愤怒，挥刀朝匪兵刺去，痛得他浑身都是窟窿。安吉预备带上娜娜一起离开，可是可怜的娜娜已经被折磨致死。就在这时，浑身是伤的匪兵爬了起来，拼命殴打着安吉。其余匪兵听见声响，纷纷朝此处赶来。安吉捡起了刀子，再次朝匪兵猛插狂捅，然后争分夺秒地钻进了通风口。下一秒，众人破门而入。匪兵队长看见部下惨死，顿时大发雷霆。他叫来了维克多，要他交出杀人者，如不照做，便杀死所有女孩，让他再也做不了生意。安吉躲在离玄关最近的通风口里，见两人吵得不可开交，悄悄地爬了出来。他拿出维克多给他的钥匙，可压根扭不开门锁。当他再次爬回通道时，一不小心暴露了自己的行踪。匪兵队长连放了好几枪，幸好并没有打中他。他预备去2楼寻找藏身之处，可才刚爬出通风口，便被维克多的手下逮住。沙包大的拳头就像雨点一样落下，他连忙掏出口袋里的针剂，猛地插进对方体内，趁他倒地不起，再次藏进通风管道。匪兵队长一把揪住他的小腿，举起匕首就要刺下去，他则拼尽全力踢脚，将刀刃踢向匪兵队长的大脸。紧接着，身材最为纤瘦的匪兵爬进了通风口，他朝着安吉的方向放枪，可四周太过黑暗，压根无法瞄准。安吉则尽量往高处爬，一等匪兵靠近，便抓起砖头砸烂他的头颅。队长抢走了维克多的烟雾弹，预备将安吉熏出来。维克多见昂贵的军用物资惨被糟蹋，心中十分不爽。他不敢光明正大的报复匪兵，选择躲在烟雾中悄悄放枪，杀死了匪兵副队长，然后火速收起手枪，谎称是安吉所为。队长并不相信维克多的话，与他争执不休。聪明的安吉发现窗户上的木块早已被维克多的手下撞开，于是悄悄爬出窗户，成功逃离旅馆。他一路跑进森林，看见遍地都是腐烂的尸体，原来这里就是女孩子们的乱葬岗。他不敢逗留，继续往森林深处跑去。可没过多久，维克多便追了过来。他温柔又深情地靠近安吉，发誓会竭尽全力保护他，哄得他乖乖交出了匕首。匕首一到手，维克多便目露凶光，毫不留情地殴打起他。等匪兵队长一过来，维克多便将安吉推了出来，让队长随意处置。匪兵队长不肯轻易罢休，他损失了大量队员，要求维克多交出大半财产。趁两人讨价还价，安吉火速拔出维克多腰间的匕首，一刀捅穿了他的脚掌。他下意识按下扳机，一不小心将队长的亲弟弟杀死。失去至亲的队长痛不欲生，再也顾不上维克多的秘密财产，对他的头打空了弹夹。而安吉早已逃出了这片泛着浓雾的森林，昏倒在一处居民之外。再醒来时，他发现自己躺在了柔软的沙发上，女人为他缝合了伤口，清洗了身体，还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。可是当安吉看见相框时，却露出了惊恐的表情。原来这里是匪兵队长的家，而这位善良热心的女人居然是队长的妻子。此时夫妻俩才刚通过电话，队长得知安吉就在家中，正驱车赶过来。而女人得知安吉是一名厨妓后，立马收起了笑脸。在她看来，妓女都是天生淫贱、主动卖春的，还极有可能勾引过自己的丈夫。安吉无法开口向女人解释，只想快点离开这里。可女人已挥刀朝他刺来，无奈之下，他只好反击，随手拿起存钱罐，敲烂了女人的脑花。他沿着公路狂奔，终于发现了一间工厂，而队长则紧随其后，跟着他冲进了工厂。工人们很同情柔弱可怜的安吉，但实在不敢招惹匪兵，全都选择默默离开。
安吉见状立马钻进机器中，灵活娇小的身体是他唯一的优势。队长生怕他逃脱，也将庞大的身体塞进窄小的机器中，在七拐八绕的管道中寻找安吉的身影。眼看着就要追上安吉，却突然被卡在原地。安吉慢慢爬到队长身边，他的脸上多了一抹笑意。队长见安吉纯真可爱，连忙祈求安吉帮他脱困，而安吉只目不转睛地欣赏着施暴者的惊慌失措，然后做了一个嘘声的动作，用破布堵住了队长的嘴，沾了点身上的血液，像给女孩们化妆那样，给他也抹上了眼影与口红。没有人会进来救他，因为他早已叮嘱工人反锁大门，一步也不许靠近。他将活活渴死饿死，亦或是被自动启动的机器搅成一滩烂泥。安吉沿着管道爬出工厂，他拼命地奔跑着，不知跑了多久，终于遇到了一个慈祥的老奶奶，昏倒在了他温暖的怀抱中。可老奶奶的老伴竟然是维克多旅馆的专用医生，也是一个热爱解剖的医学教授。故事结束了。在战争面前，人如蝼蚁，命如草芥，普通的平民只能是胜利者随意玩弄的物品。当看到安吉歇斯底里的复仇时，我由衷的敬佩他。当看到身长力壮的工人选择漠视时，我深刻地理解了一句话：能感受到痛苦，只能说明你还活着；能感受到别人的痛苦，才能证明你是人类。如果每个人都冷漠麻木，只求自保，那么黑暗将肆意滋长。故事的最后，我们并不知道安吉能否生存，爱好解剖的医生也许是下一个施暴者，但那位温和的说着你获救了的奶奶，却又给了人们希望。